家好，我是李老师。我们都知道，纯羊毛的衣物不能进洗衣机洗。那做好的羊毛毡作品可以吗？让我们一起来做个羊毛毡实验吧。我们先来做一个新的实验品。打到了。今天要做的实验品是卡比兽。我想要做比平常作品还要大的卡比兽，因为我觉得它会缩小。如果做的不够大的话，待会缩小就找不到它了。做大型的作品我会用到多针工具，最多的话会用到5针笔。为了让它的肚子够大，我会不断的加毛。像这里最后用了24克的羊毛，我都用可瑞带的羊毛做作品。颜色的部分很稳定，很少有色差。托斯卡尼的颜色比较自然嘛，所以就拿来做卡比兽的脸部。这两个像熏香的东西好像是它的耳朵，那我就把它接起来咯。做到这里大概花了3小时左右。第二天继续开工。这次最难的部分就是手指与脚趾，每个地方都要做得很仔细。决定这样的力道还可以吗？完成啦！脚底板搓平就可以好好地放在桌上。我们又帮它做脚底板哦。最后帮卡比兽量体重。天啊，总共花了我50克的羊毛。那我们让它进洗衣机咯。在进洗衣机之前，我们先来记录它的基本资料。我们加一点洗衣精，啊，这是洗碗盘的耶。这一块是蜂胶青柚草本洗发露，那我就把它丢进去咯。那我们就要开始洗咯。开电源，我们让它洗10分钟就好了，然后脱水，就这样开始咯。启动，它在转了，它洗了，还蛮疗愈的耶，它在水上飘。所以到底洗完会不会缩水呢？我都不知道。你看是在疗愈，它在水上飘，天哪，好残忍哦！这次让它进洗衣机之前，其实我有就是加强它的那个四肢结合处，就是手啊或者是脚有多扎个几针，就是希望它待会就是不要分离。不见了，它有一只脚不见了，它走在那里，我的天啊！现在剩几分钟？好，刚是1小时是不是？所以大概20分钟之后呢，一只脚就断了。我的妈！你要坚强哦。那个水打在它那只脚上，然后那个脚就一直这样子，就那一只脚而已。啊！那2只手在抖，好像快要断了。这太残忍了，我看不下去了。要游泳，我要2只手要晃，没有断到我。人呢？他整个人脸贴在侧面。到了，我打开喽。我觉得它还是蛮大的，手还在耶，摸起来真的有点软趴趴，有点碰腿的。好，那然后大家有发现它的脚不见了吗？我找一下它的脚。脚好像还是一样大哎，它其实蛮干的了，其实再稍微阴干一下就差不多了。
是烧饼吗？那么这次帮大家测试羊毛毡到底可不可以进洗衣机呢？答案就是不可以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订阅、追踪、开铃铛。